大家好，我是弘扬，今天用土豆给大家带来一道美食。首先呢，把土豆去皮，切成小块，装入盘中。上锅蒸熟，15分钟后呢，将它端出，倒进大碗中，再用擀面杖捣成土豆泥。接下来加入适量的土豆淀粉，搅成絮状，揉成面团。然后呢，揪一小块，用手搓成球，直接放到帘子上。全部搓好后呢，再把帘子放到蒸锅上，中火蒸大约7、8分钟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准备一个西红柿，打上十字花刀，放在小碗中，用开水浸泡3分钟左右。时间到后呢，把西红柿捞出，扒去表皮，去掉呢根部，先切成块，再切成丁，然后再切一些葱花、香菜末。这个土豆球呢，不能蒸时间太长，看特别的有弹性。先将它剪到盘子中备用。锅中倒入油，油热后下入西红柿丁，把西红柿炒软后，再放入葱末、十三香，翻炒一下，倒入适量的水，然后呢，下入土豆球、精盐，开锅后淋入鸡蛋液，最后撒入香菜末、香油，搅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土豆这样做呢，软糯好吃，再配上西红柿，更是酸甜适口。有空快试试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大家好，我是弘扬，今天分享给大家一个用绿豆做的面食。绿豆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多种维生素。今天弘扬就来做一个既解暑又好吃的绿豆馒头。首先，大碗中放入100克绿豆，用清水清洗干净后浸泡4个小时以上。4个小时后，绿豆明显变软，我们将绿豆放到锅中开始煮。大火烧开后转至中火煮30分钟，然后在220毫升的温水中加入4克的酵母。现在大碗中放入400克面粉，加1勺白糖，促进酵母的发酵。然后倒入化好的牛奶、酵母水，边倒边搅拌，把面搅拌成絮状后揉成光滑的面团，放到阳光处开始发面。这时往锅中加入冰糖，继续煮至绿豆熟透，汤汁靠完，然后盛到小碗中备用。40分钟后，案板上撒上白面，把发好的面揉匀排气。面排好气后，搓成长条，切成剂子，把剂子揉圆，揉圆后擀成中间厚、边缘薄的圆饼。全部擀好后，开始包入绿豆馅儿。包好后按成一个饼，然后把饼擀成椭圆形。
擀好后卷起来，非常的简单。然后表面抹上蛋液，当然也可以不抹。最后撒上黑芝麻，不用二次请发，蒸屉上抹油，把做好的绿豆馒头直接放到蒸屉上，扣盖子，开锅计时，15分钟后关火，3分钟后开锅。用绿豆做的馒头既好吃又解暑，而且它的外皮蓬松暄软，里面豆香浓郁，真的特别的好吃。喜欢弘扬就关注弘扬，每天一道家庭美食，弘扬与您不见不散。大家好，我是弘扬，今天分享给大家一个简单快速还好吃的早餐——披萨蛋。披萨蛋味道不错，容易上手，做起来非常简单，不油腻不单调，早上起来来杯牛奶，很不错的一顿早餐。首先把红辣椒切丝，装入盘中备用。再把青辣椒切丝，也装入盘中。洋葱切丝，装入盘中。培根切丝，装入盘中。接下来碗中打入4个鸡蛋，加入少许盐，然后把鸡蛋打散。鸡蛋打散后加入1勺粒粉，搅拌成没有干面粉的蛋糊，再用小筛子过滤一下。电饼铛预热，薄薄的刷上1层油，倒入蛋糊，大约40秒后，轻轻地铺上培根、红椒丝、青椒丝、洋葱丝，最后撒上芝士碎。后盖小火焖2到3分钟，时间到了，打开锅盖，芝士融化，轻轻用铲子碰一下四周，蛋饼会自动脱离，然后盛到盘中开始享用，非常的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弘扬，今天我来到了农村的小园里，割点韭菜，一会儿做韭菜盒子。韭菜是农村小园里最常见的一种蔬菜，它寿命长，产量高，在城市要买着吃，在这儿却吃不完。现在我和大姨多割一些韭菜，做我们最爱吃的韭菜盒子。小细叶的韭菜，都搞不动。首先把韭菜挑干净，把杂草和黄叶等都挑出去。这时我来和面，大盆中倒入2碗面粉，一半用开水烫面，再加1勺盐，然后另一半用冷水和面。把面搅到没有干面粉后，把它和成一个光滑不粘手的面团，控上盆醒半个小时。现在我们把韭菜多洗几遍，直到洗净为止。这时我们来切一些肉末，做韭菜盒子放肉末会更好吃。在农村买肉不方便，都是多买些放在冰箱里，想吃的时候切一些。肉末切好后放入盆中，电热锅预热，放少许豆油，碗中打入3个鸡蛋，把鸡蛋打散后倒入锅中，来回搅拌，把鸡蛋炒熟并炒碎，然后盛到盆中备用。锅内重新倒油，把肉末倒里，炒至变色。肉末变色后也放入盘中，再切一些葱花放到肉末中，我就这么办。加入适量的盐、
花椒粉、香油、鸡精。锅中再次倒油，油热后浇到葱花上，拌匀。这时我们来切韭菜，切好后放入盆中搅匀。案板上撒上白面，把面揉匀后再揉长，揉长后切成均匀相等的剂子。接下来把剂子按平，按平后擀圆。现在开始包，把馅儿放到圆饼上，然后对折，把边儿用小碗压一圈就可以了。最后把韭菜盒子放到大锅中开始烙，烙至两面金黄后就可以出锅了。皮儿包大馅儿，特别的香。喜欢弘扬别忘记关注弘扬，每天一道家庭美食，弘扬与您不见不散。